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。现在这个空调制冷效果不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空调开机以后，吸管结霜，结得特别厉害，白白的一层霜啊。冷媒用的是 R32，刚才经过检测，这个帽有点松，紧了一下。紧了一下，用肥皂沫验了，现在这个地方一点也不漏氟了。测试压力3个亚多一点点，塞十二的冷媒应该在10个亚左右，所以3个亚缺氟缺的厉害，吸管就上霜了。这个吸管为什么上霜呢？因为缺冷媒的话，液态的冷媒在这个位置就提前喷发完了。如果冷媒够的话，这个位置应该是液体循环的，还没有喷发，所以这个地方不会结霜，而是结水珠，到室内机以后喷发，才能制冷。现在制冷剂不够，在室外机这个位置就提前喷发掉了，就是蒸发了，所以这个地方直接就制冷结霜了。现在只要把制冷剂加到正常压力啊，这个霜就会化。估计加到6-7个亚，这个地方就能化了。化了以后，制冷剂并不够，还需要再加一点就够了。现在正在加入冷媒，边加这个地方边化，特别明显啊，逐渐逐渐就化掉了。5个半亚，开始化了。再往里继续加。越加霜化的越快，现在特别明显，一下全化了。灌死以后。现在压力6.5亚左右，因为加的液体，所以最好再循环一会儿再继续加，不要着急。现在粗管磨着略微有点凉，但是还没有结水珠，气管特别凉，还要再继续加氟。因为这个空调工作的时候还有3个多亚，所以这种情况没必要放了重新加。如果工作的时候就1个亚左右，那说明缺氟缺的厉害了，有可能把空气吸进去了。那种情况要放了促进功重新加，这种情况只要补一下应该就可以了。再一个是空调加氟，最好是把室内机设定成最低温度，风速打到最高，这时室外机将以高频进行运行。如果低频运行的话，压力和高频会有一定的差别，所以如果看压力加氟的话，最好是把温度设定到最低，那样压缩机就以最高频进行工作，风速也会达到最大。运转一会儿，压力会有所上升，因为加的是液体。现在8个多一点点，呼吸管也凉了，风也特别热，完全没有问题。加上氟以后，室内机出风也特别凉，这样这台吸管结霜的空调就维修完毕了。吸管结霜90%以上都是因为缺氟造成的，有极少数的情况是因为室外机、毛细管或者电子膨胀阀堵了，造成吸管结霜，那种情况比较少，一般都是缺氟造成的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